我们这个电路板实现的功能呢，就是密码锁。可以通过本身电路板自带的这个4×4矩阵键盘来输入和修改密码，还可以通过安卓手机 APP，来连接单片机进行修改和验证密码。我们上电看一下效果。先看效果，然后我们再讲一些硬件构成。重新，这个是复位按键，我们复位一下。这个液晶屏呢会有一些相应的显示。OK， 我点了复位键。现在是刚才是 Welcome 欢迎界面，现在正在对这个 WiFi 模块进行配置。System Ready 表示系统准备好了。下面呢就可以输入这个 password。我们这个呢初始密码呢是123456，下面我们来通过矩阵键盘来验证一下，输入123456，一、二、三、4、5、6。OK， 这个是确认按键。我们看输入密码呢，我们也做了一个这种星号的显示效果。我们点一下确定。我们看 password right 表示说这个密码正确。我们再输一个错误的密码，我们来看一下，6位的，必须是6位的。password wrong。假如说我们输入的就输入1位，我们点下确定。must be 6，必须是6位的啊。假如说我们输多了，它会显示什么呢？也会显示说 must be 6字符。这个是取消按键。比方说我们输错了是吧？我们点一下这个取消。cancel 就表示取消了。我们定义的呢，这个按键是修改密码。我们试一下修改密码。修改密码呢，我们会输入1次旧的密码，然后输入2次新密码。假如2次新密码一致的话，就修改成功。我们试一下。告诉我们 type old password， 输入旧密码。我们输入一下。点一下确定。old password right， 然后 type new password， 输入新密码。比方说我们输入6个8。点确定。new password again， 需要再输入一遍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OK， 我们点确定。password changed 就是密码修改成功。现在我们的密码呢就是旧密码是1234566，现在的密码呢是6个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接下来我们用手机 APP 来连接一下。我们要打开 WiFi， 打开 WiFi 以后呢，我们这个找到我们这个我们起的名字呢就叫 ESP8266 WiFi， 我们点一下，输下密码。我们设的密码呢是1234561233456。我们点一下连接。OK， 显示连接成功。然后我们打开客户端。
这个图标，这个图标是我们的客户端。我们连上之后呢，液晶屏也会有相应的显示。点开一下 ，OK。上面的区域呢，就是输入这个 IP 地址。我们这个的 IP 地址就是192.168.4.1，端口号是8080，因为是我们刚开始系统配置的这个信息。接下来我们点一下连接，假如成功之后呢，单片机也会返回一个状态，会在这个地方进行显示。屏了。OK， 我们点一下连接。我们会在这儿会看到 APP connected， 表示这个客户端已经连接。APP 已经连接，然后我们这个地方呢也会收到单片机返回的连接成功。接下来我们来验证一下密码。我们的格式呢，我们是密码888888。这个呢是我们规定的一个协议我们现在验证一下密码，然后这是一个正确的密码，我点击发送。可能大家没看见，我再点一下发送啊。我们会看到 password right， 就比方说 APP 发送的这个密码是正确的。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发送之后呢，这个地方也会有显示我们发送了密码6个8，然后收到单片机返回的 password right。再试一下。接下来我们修改一下密码。修改密码我们规定只要输入修改，这个直接输入新密码。比方说321，我们点一下发送。我们看 APP change the password。这个地方呢也会有相应的显示，我们发送了修改密码，321，然后单片机返回呢就是 password change 的，就是说修改成功，password 已经被修改了。现在呢，其实我们就已经实现了这个APP 和单片机双向的通信。现在我们的密码是又改了改成了321。我们来验证一下，我们可以复位或者说断电一下，看看现在密码是不是改成了321。拔掉这个，这个是电源的正极，这个是负极。稍后呢，我们会用一个 USB 线来代替现在的这种杜邦线的连接。我上下电。开启欢迎界面，然后现在正在配置这个 ESP8266。好，我们现在来验证一下密码，321，确定password right， 表示确实我们现在的系统密码呢就是321。整体的功能就是这样。现在我们通过这个单片机的程序呢和安卓 APP 呢都是有我们自己敲代码实现的效果。现在这个安卓手机跟单片机实现了双向的通信之后呢，其实我们可以去做更多的功能，或者说去实现一下其他的功能，比方说这种智能家居啊、智能开关呀、
就是单片机采集的温湿度数据传给手机 APP 啊，手机 APP 通过一些来控制单片机去的手机 APP 呢控制单片机再去控制一些这个继电器，就可以实现对一些家电220伏家电的一些控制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呢就是我们实现的功能，已经实现的功能。接下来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个就是单片机的源代码啊，这个主函数还是比较长的。我们再看一下安卓客户端的这个源代码，其实这个呢主要是 socket 编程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这个布局界面。这个地方呢就是 IP 地址、端口号、连接，然后这个区域呢就是一个展示，数据传输的展示功能。这个地方呢就是我们要输入的这个数据输入框，这个呢就是发送按钮。